子宫严重下坠案例：李阿姨八十岁，子宫严重下坠到体外已有二十年，大小如网球，悬吊在两腿间，影响行走。稍有不慎就会摩擦伤到子宫外膜，会疼痛、红肿、破皮、出血，导致随时随地情绪紧张。 二零一七年到旧金山推广点，以原始点调理已近一年，子宫下坠体外现象已解除，但仍有下坠感，持续以原始点调理。二零一八年六月，职工介绍姜汤灌肠是加强内热源，直接温暖下腹部器官的方法，回家就自行操作，每天一次，已经一个星期，灌肠后。 强烈感受到子宫明显收缩，下坠感减轻很多。他又惊喜又感动地和大家分享，他二十多年的痼疾大患终于解除。